迷你主播最喜欢的皮肤。奶茶，迷你出了这么多皮肤，你最喜欢哪个啊？让我看看。我还是最喜欢我搭配的这一套，华丽不失优雅，轻密中带着一丝俏皮，尽显我淑女风范。淑女？你在？你说的没错，你就是淑女中的淑女。这还差不多啊。那汉堡你呢？你最喜欢哪个皮肤啊？我最喜欢爱丽丝这个皮肤啦，又温柔又可爱。爱丽丝？我看你是想念登登了吧？没有，登登是你，奶茶也是你，说来说去都是你，我单纯喜欢这个皮肤而已。是吗？当然了，你要是能变回登登那个时期，我也是非常愿意的。回到登登时期是不可能了，不过我可以帮你回忆奶茶时期的手段。溜了。知道了。奶茶的登登到底有多好啊？让汉堡这么怀念，让我们来看看。汉堡，这是什么地图啊？快放我出去！你说谁是一家之主？说对了我就放你出去。这还用问？当然是我啦！回答错误，接受惩罚。炸弹！汉堡，你是不是想找死？再问你一遍，谁是一家之主？是我，就是我。不给你点颜色瞧瞧，你是不会招了。野人大军，给我上！哇，以前的奶茶确实很温柔，就算生气也没有威慑力。那时候应该是汉堡家庭地位最高的时候了吧？辣条，你最喜欢迷你哪个皮肤啊？我当然最喜欢小拉的皮肤了，小拉穿什么我就喜欢什么，小拉的审美万岁！其实我最喜欢秘境精灵菲利西亚了，这一双大翅膀，眼睛还是一筒，超级漂亮。那你刚刚还说小拉穿什么你就喜欢什么？刚刚是刚刚，现在是现在，小拉的审美已经跟不上潮流了，花火已经过时了。辣条，你说什么？我什么都没说。今天我就让你变成哑巴！柚子，我问你，你最喜欢迷你的哪个皮肤啊？当然是这个大耳狗啊，多可爱啊！我一眼就看中了它。确实可爱，我再去问问别人。你怎么不问我？我不是人吗？好，问你也没用。以你的自恋程度，你肯定会说最喜欢黎斯拉了，是不是？才不是，和悠悠一样，最喜欢蒂姆这个皮肤呢。咦，有点恶心。小朋友们，你们最喜欢哪个皮肤呢？